我跟你说，我没钱了，没钱了，听不懂啊，别打了。你怎么来了？进来吧。姐，你说你不在家照顾妈，你跑城里来干啥？孟子，家里给你打电话，你怎么老不接？咱妈她……停！咱妈，别提咱妈，整天就知道要钱。不是，这次不是给你要钱，怎么他不是跟我要钱啊？那感情好啊，你知道吗？我这几年被他要钱要的，我都怕了。我每次发工资，钱在手里还没有物业，就让他要去了。就因为这样，我没谈一个女朋友，人家知道我这钱上交就要跟我分手。还有就是家里边不管大事儿小事儿都跟我要钱。我告诉你，我这些年我受够了。蒙子，你不能这么说咱妈。那是你妈，天底下哪有只会给儿子要钱的母亲啊？说自己生病了，每个月从我这骗去10000多块钱。你回去转告他，以后我不会再给他一分钱。你疯了？蒙子，你太过分了，哪有你这样的儿子？妈把咱们养大不容易啊，你不能这么说他。以后你再想给钱也没有机会了。那太好了。你看看这个吧。什么？儿子啊，妈走了，这么多年妈一直省吃俭用，还逼你给我钱，你是不是特别恨我？可是妈是有苦衷的，妈知道你从小好强，年轻气盛，你在城里肯定经不起诱惑，妈怕你上当受骗，即使你再心不甘情不愿，我还是找各种理由跟你要钱。你现在知道妈为什么给你要钱了吧？妈在临走的时候还一直牵挂着你，喊着你的名儿，你知道我当时听了有多心疼吗？你要钱，你说你这么说咱妈，你觉得你对得起他吗？你的钱丢在这卡里，你跟你的钱过去吧。妈，
萌子来了，嗯，快坐。来了，嗯，哥，嗯，你叫。啊！我又给了你5000，前几天你又要说买电脑，我给了你8000，你到恁哥这是提款机呢？啊？没有？哥，你就给我买一个吧，我在朋友跟前一点面子也没有。啊，哥。萌子。我这有8000块钱。哎，你这都干什么？谢谢嫂子，还是嫂子好。萌子，咱爸妈走得早，我和恁哥呢照顾你的一场开销也是应该的。你看，我和恁哥也没什么本事，一个月呢，俺俩的工资加起来也就7000多，除去一场开销、孩子的生活费、学费。一个月也就能存2000块钱，你呢别乱花钱，把这钱花在正道上哈。哦，嫂子我知道了。嗯，那我先走了。嗯，我走了哥。你说你和他俩说那么多，他能听进去吗？你惯了他了啊！希望他能想明白了吧。哥，嫂子，哎，萌子来啦！嗯，快进来坐。哎，不了，嫂子。哥，我今天来是还你们钱的。啊？你这，嫂子，哥，这是上回你们借给我的8000块钱，还有我回去把电动车和电脑都卖了，这个钱还给你们。萌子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嫂子，自从上次你把我说了一顿以后，我回去想了想，确实，咱父母也走得早，是你们一直在照顾我。每次我给你们要钱的时候，你们都给我，还在背后一直默默地支持我。我现在想明白了，你们两个挣钱也不容易，我不想再花你们的钱了。我决定，我要靠我自己的努力出去奋斗，出去闯一闯。啊，你要去哪儿啊？我要去北京。那么远。嫂子不希望你去那么远的地方，不过为了你的工作，嫂子支持你。嗯，嫂子，我会加油的。嗯，萌子，你把钱拿着。哥不是怕你花钱，哥是想叫你活得像个爷们一样，你知道吗？你把钱拿着。哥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我要凭我自己的本事出去挣钱。嫂子，哥，我走了。感谢所有深爱我的朋友，哦，感谢你们默默相守，感谢现在以后。在外面照顾好自己啊！我回来，嫂子。默默相守，相信这次分别不是永久，期待下一次。